我还不掉这里呢，这里给它打个窝子哦，这个位置。这里不走水，这里比较舒服。等一下，我们再去找大爷哦。等一下傍晚的时候，大爷一出门，我们就坐在那大树底下，好，一群大爷。等一下，我就到这里，这里刚打个窝子哦。去吹空调往上吊哦。哪里？我们就什么有多少玉米，什么条件呢？不是我吹的，我掉了个翘嘴。我回家养猪去吧。现在能这样养猪啊？一定要翘嘴呀！
家伙！有没有发现今年的鱼特别难钓？哪里？我这还要花钱吗？还需要花钱的吗？我都不需要花钱的好吗？一个翘嘴哦，哦呦呦呦，你看到没有？哦呦，你看跳起来了，哦，哦哦哦，好家伙，跳起来了！啊，今天这个牌面就是一条翘嘴吧，2条2两的土鲢在惠州啊。国师非常的没有素质啊，国师非常没有素质哦。怎么屏蔽？我帮你屏蔽哦。最没有素质的就是那国师了啊。非常没素质，而且阴阳怪气的，什么都不说，而是各种贬低呀，就怕我多吃一口饭，就怕我多吃一口饭，多长1两肉，极其没有素质。还有这个什么所有房管的碟呀，也是非常没有素质哦，动不动就哎呀非常有钱，那个非常有钱呐，哎呀，你看，哎呀，他这是嫉妒我越来越好，知道吗？他是嫉妒我想扎场，知道吗？哎呀，这里说的。
咱又换地方了。你要这样打揉，知道吧？要这样打揉。好家伙！这样贬低别人的，要付出真的好吗？我跟你讲，被他们得逞了。他们这样一宣传啊，我就吃过火腿肠啊，他们都说哎呀，羡慕我，我多喝口水，他们就羡慕我，而且还被他们得逞了。你看现在榜一大哥还是我，你看我的榜是越来越拉了。听他们这样一宣传了，我榜越来越拉了，你看被他们得逞了。加拉丝粉，要看你是什么饵料。你看我野战南极啊，野战南极就不用放拉丝粉了。饵料上有介绍什么可脱可拉了，就不用放拉丝粉了。半天不来口。谢婉如哥的守护磁铁，抱一个，那个拿拐杖的大爷给我出来一个，感谢婉如哥这个磁铁，欢迎听宇哥，谢谢听宇哥，感谢婉如哥的磁铁。我都钓这一块的哦，这块不走水，钓起来比较舒服。欢迎烦恼哥，欢迎随风进城钓鱼了。明天考那个科目4，我今天找条河钓一下，明天再考个科目4，然后再看一下。明天就可能明天就回去了。一切顺利的话，今天睡桥洞。冒泡了，冒泡了，是不是发窝子的？打了玉米窝子，现在冒泡了，是不是来鲤鱼了？我靠！
你看我的美干都有残留，证明没有鱼来吃了。今天晚上去放松一下。来一口。这叫钓鱼的最高境界呀！我这样撑着，一有口我就抽，我就刺鱼，一来口我就刺鱼。谢谢我们满如哥的守护词典，给我爆出来一个，爆一个吧。哎呀，这个月是真的难了。去学游泳4号，我知道。哎，去哪里学呀？掌握水坑，自学成才。啊。在这里买套房子，然后窗口钓鱼就行了，不行。在这买什么房子啊？那物业看我不顺眼了，不行。物业非常嚣张，哦，
非常凶，我不喜欢这种感觉。好家伙，那就掉了一个。谢马如哥的这个守护磁铁，谢马如哥，明天我们去考科目4哦。考完拿完证就要看这样。哦，这还有个织网了哦，就看一下那个，整个什么车了不？啊，然后整完车就看一下往哪里跑了，就看一下往哪里跑。没有啊，还没有去啊，明天去啊，明天才去啊。明天才去哦，好好好。等会出了吗？不得了，不得了！哎呀，啊！抽中守护了，感谢我们宛如哥的一个守护。哎，宛如哥又喂了我一口啊！感谢大哥，感谢大哥，大哥大姐，祝大哥呀！啊，出门就捡钱，小姐主动要微信啊！心想事成，谢无极的蚊子。抽出那个守护了，抽出守护了，不得了！谢谢大哥，谢谢大哥，哎呀，感谢我的人字拖，感谢宛如哥的这个守护，是不是直接就升级了吧？我看一下，是不是直接又升级了？直接升20级了吧？有没有？掉了个翘嘴，来口。现在太热了，等一下看一下傍晚的时候会不会宽口啊？这地方啊，打了2个窝子，这里一个，然后那边一个，2个窝子。
钓鱼的姿势不行。现在柔情哥的2年级，现在柔情哥的2年级，奈何接过客，冒泡，这是来大鱼了吗？冒泡了。等一下，窝子里面都冒泡哦。来鲤鱼了，水这么浑，可能在上面在建什么建桥还是建什么来着？哦，然后水这么浑，可能没什么人在钓，底下全是鱼。欢迎高 T。把鱼都震走了，因为在盖房子嘛。重，弄高一点。后面这个应该盖的是什么办公楼哦？后面这个。第二晚上白天太热，这是市区吗？哦，在市区里面。要考那科目4嘛，不得提前来一天嘛？提前早来一天考科目4啊。今晚这里夜钓熟一下，今晚这一块夜钓熟一下哦。好像现在在涨水，现在在涨水哦。刚刚这水好像刚刚碰到这个台阶，然后现在慢慢又涨起来了。哦，现在在涨水哦。不是随到随考，第一次哦，不用预约哦。然后他的下午不开门了，下午他没有，他只考了早上哦，下午他没考。明天8点吧，打量那个顺风车呀、滴滴啊啥的，啊，然后我们就过去，到那里大概也就9点吧，哦
9点了，那我们就烤一下。慢慢来，仔细看那个题呀、不要看歪了哇！那给他一次过了。我老是纠结这个很麻烦。这有口吗？有口来得很慢，可能天气太热的原因来得很慢。哦，掉了一个翘嘴。啊，掉了个米翘，哎呦，掉个米级的翘嘴婆。盖住打了氧气。这翘嘴都有，那肯定水质也还算可以呀、哦。不得了。咱们家那个煤气炉啊，没有充肺哦，然后打不着火。啊，咱们家这个煤气炉啊，等一下再说嘛，等一下看一下再放什么。咱们家那个煤气呀、打不着火，哦，没有充钱。来口，你看还是翘嘴吧，哎，不得了不得了，大白条我靠，大白条，哎呦，发财了发财发财！哦，哎呦，哦，大白条，哦，哎呦，哦，有这种大白条也不错，嘿。扣人说不定一袋群啊，这个大白条，等一下给那个快餐店的老板，那快餐店这人家老乡来的，国强的，拿了反正没口，搓的反正有口吧。给大爷吧，等下看一下大爷有没有出来那里做，然后给大爷吧。没有倒刺，倒刺的钩子啊，那个很难摘，你知道吗？小姐姐，我那个嘉玲啊，嘉玲以前是喊我老公的，嘉玲以前是喊我老公的，后来她变仙了，她不会这么喊的。发现你时不时有变，以前她叫我老公了，然后现在，现在她不这样喊了，她变仙了。觉得老公太多喊不过来对吧？很非常过分。
你就是她老公啊。有的免费的按摩的地方嘛，免费按摩的那种地方。鲫形白条，鲫形翘嘴，啊，青鱼、鲤鱼、鲫鱼、鳖鱼，啊，马上就来了。冒泡了。2条，一个巨型白条，哦，还有一个翘嘴。钓过美人鱼。我跟你讲，我本来是约个妹子的，我本来今天是约了妹子的，然后她没有睡醒啊，真的、哦。一个妹子盛米煮同熟饭，可惜她没有睡醒了。真的哦，哦，你说一个妹子，人家也没有表白，没有追人家，人家也没有同意啊，哦，然后生米给她煮成熟饭了，她以后会跟人家跑吗？也在南极，我看一下，我给你看。来不，你来不来？是啊，你来不来？嘿，真的，你看，嘿。保护好自己的肾哦。我一直有在保养哦，用了野战南极，金版的野战南极，我一直有在保养我的肾哦。有那虫子咬我的腿吧，这里好痒，那种跟苍蝇一样。到底了，这里走水我当然整到底了，不然都定不住啊。
很危险，这里很危险，你看，这钢筋就这样掉过去了。这哇，这里也太危险了吧！有没有？好像这哇，这里也太危险了，这掉钢筋吧，好像这钢筋一个没拴好，掉往头上了。哦，好家伙，怎么办，兄弟们？我发财，那我就直接被钢筋砸死了吧？啊，被钢筋砸死了怎么办？哎呀，我要怎么上新闻呢？我又不是网红，怎么上新闻？佛教顶口的。